5岁，来自河北美发师，有请严先生，有请。卞女士，33岁，来自河北美容师，来有请卞女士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啊！结婚多久啊？13年了。孩子多大啊？2个女儿，大的12岁了，小的10岁。今儿来的目的是啥呀？今天来的目的就是想让我老公回老家陪我们生活。他一直是在外面是吧？是，他是一直在北京的。等于两地分居了13年是吗？反正我来回往返北京也好几次，都是希望他能陪我们回老家。今天来的核心主题就是回家是吧？对。因为我10几岁就来到了北京，然后一直在北京上班。我也比较喜欢北京的这种快节奏的生活，因为我从事的也是美发行业，比较时尚潮流的，所以我在北京能够很快的得到这个技术的提升和美感的提升。如果回老家以后就什么都没有了。行，好，我接着问啊，你们俩据说是闪婚是吧？是的，当时是我老姨给介绍的嘛，所以我回家见了一面，就感觉还可以。我们应该是第一次是8月份见的面，然后第二次见面应该是10月份见的面。然后第2次见面的时候就提出了要结婚，然后是12月份我们就结婚了。当时我们出去逛个街呀，然后看电影啊之类，感觉他还是挺不错的，也挺会关心人的，感觉这个人能值得我依靠，所以当时说结婚的时候，就相当于把自己赌了一把似的，把自己的青春就依靠给他了。你就等于就跟他吃了一顿饭，看了场电影，就决定嫁给他了，就靠谱了是吧？就是这样子结的婚，把自己的。那你们结婚以后，你是不是就跟他去北京了？第2天他就回北京工作了。你呢？我在老家。为啥不跟去啊？一开始我始终是在老家的，所以没有习惯在外面工作。我是希望他回老家生活，然后看着隔壁我们邻居也是自己一个人在家里带孩子，然后老公出去打工了。我看着他那样的生活并不幸福。过春节的时候他回到老家，我就跟他商量，我说你能不能在老家找份工作？结果他还是坚持，我没有拧过他，只好跟他一起去北京工作了。去北京了？那不挺好吗？到北京，现在回想起来，那一段时间还是最幸福的时候。你看看。那场我们租了一个8平米的小房子，1个月虽然就1000多块钱的生活费，但是感觉还是最幸福的。从有了我家老大的时候，因为当时怀孕的时候我不知道自己怀孕，就是因为肚子疼。然后就去医院检查，结果检查是怀孕了，医生就建议我在床上躺着保胎。有一天我就肚子疼，我就给他打电话，让他陪我去医院检查，打电话也不回，发短信也不回。最后我等到他11、2点钟，喝得醉醺醺的回来的。他回来之后，我就跟他吵了2句，他当时就怕吵到了隔壁邻居，让人家说，然后就说那个我明天给你买好吃的，就哄着我，把我应付下，他躺下就着了。第2天的时候，我说我想吃水果了，你给我买点葡萄来吧。结果就跟我说，你自己没腿呀，自己去买去。我就当时就心寒了，我还怀着孕，在他心目中都一点位置都没有。对。然后呢？当天我就生气，就回老家了。因为我那天是在忙顾客的时候没法给他回电话。你不是还喝酒了吗？因为我是那个店的领导，根本就没把我放在心里。对，我们团建我不能不去，知道吗？怀着孕呢。咱都别找理由了，反正就是那天喝酒了，然后你就等于回家了是吧？回我爸妈家了。是你父母照顾你是吧？对。回我爸妈家之后2、3天他也没给我打电话。过了，因为我想你回爸妈正好父母可以照顾你更好。1个礼拜吧，他给我打电话，居然打电话，他不是让我回北京，他让我去他爸妈那边。这是为啥呀？他说让他爸妈照顾我怀孕了。父母照顾的会更好，营养吃的也会更好一些。因为我毕竟在北京上班，所以照顾的肯定不会特别的周到。但是对，我就想他回老家。他跟你在一起不是更好吗？我这不也是为了他身体着想吗？也面临着几个月以后就要生了，所以我也想让他跟我父母会好一些。行呗。是我听他的话，结果呢，回去之后，
他们弟弟也忙，还是我自己洗衣做饭伺候老人。那天我就想吃肉了，然后我就跟妈说：“我说妈，咱今天买点肉吃吧。”既然妈回了我一句说没有钱买肉，当时我气得我说妈，我今天不在家吃了，我回我妈那边吃。回去之后我就打电话告诉她发生什么事，然后我不想回去了。结果她二话没说把电话就撂了。第二天她就赶回来了，还气冲冲的把我接回她爸妈那边。我们俩进屋嘛，然后她就跟我说：“你不是想吃肉吗？给你钱，这些钱够了吧？够你买肉的吧？”就夸把那钱就甩到我的床上了。当时我就心寒的。我当时在想，吃点东西就这么难吗？你不跟我说，你还知道那回娘家吗？还得让我跑一趟回家接。对啊，那你就把他接回北京不就得了吗？你想的是在父母那儿照顾的周全嘛？现在既然照顾的不周全，为什么不接回北京呢？因为他马上就面临着要生了，所以，哎呀，肯定到北京我工作肯定照顾不了。是，反正我们要找借口还是有很多的啊。后来孩子生了怎么样？当时孩子生了，他也一直没有回家。这为啥不回家呢？生老大的时候我回家了。啥时候回家了？我都没看见你啊。因为我回家那一天正好他跟孩子休息呢，所以我看他俩都挺好的，明白吗？母子都挺平安的，所以我就直接又返回上班去了。你知道吗？我在月子里头，我真的咱不说苦难历史了，我相信这个月子肯定按你的说法没做好，对吧？是的。肯定他父母照顾的，在你的内心看来也是不太周到的嘛，对吧？对。那在你的印象当中，你把老大闺女生完之后，再见到你先生是什么时候了？1个月吧。就是过春节他回去，就是年根儿，闺女是年根儿生的是吧？对。然后就过春节了，然后等于过完春节他又回北京是吧？对，回北京了。孩子多大的时候你又去的北京啊？孩子差不多2岁的时候，我就把孩子放给父母了，然后我就回北京跟他一起工作。那个时候他就告诉我，咱俩好好工作，攒积蓄，到时候生活好了，把孩子父母都接过来住。不是挺好吗？然后呢？但是他平时就说过儿女双全，我就想再要一个孩子，要不看看能不能把他拢回去。然后结果我就怀孕了。你的意思就等于说要老二，是因为你那时候觉得你先生对这个家庭没有什么感觉，是这意思吗？对。你用了一个拢回去嘛？对。就是你觉得他那个时候心思已经不在家里了，是这意思吗？对。是这样吗？不是这样的，其实我就是想，多挣点钱，然后能让家庭日子过得更好一些。好没好嘛？日子过得现在还可以，但是肯定不是他想要的。行，你接着听妻子讲嘛。怀老二之后，他更二话不说，直接就把我撵回老家了，说在这我也照顾不了你，直接就把我撵回老家了。我在老家就是一直，他也不回去，打电话也不接，我就感觉不对劲儿，心里就没有安全感。到了我生老二的时候，他也没回去，连孩子满月100天都没回去。这是为啥嘛？忙挣钱。真的是这么想的。对，我就想，因为你一个月给家里寄回去多少钱啊？忙成这样。最多给你2000块钱。是每个月都寄还是？不是，差不多得2、3月吧。那您这也那么忙，就挣这么点钱啊？因为那时候挣的比较少，现在还好一些了。对。是人也不回来，钱也打不回来，所以我就一直对他在外面也是不放心。第一个，我就为了这个家，想让他一起回来生活，能照顾孩子，能照顾父母。行，那现在这孩子都在老家读书是吗？是。孩子谁管啊？孩子父母管着呢。那你呢？我现在也是在北京跟他工作，就是为了让孩子有更好的生活。结果呢？您是在老二多大的时候又回的北京啊？在老二上学了，我才出去的。然后你们俩就生活在一起了？也没在一起。到了北京怎么不在一起呢？虽然是在北京，但是他工作他的，我工作我的，一直都是分着住。周末会在一起吗？对，周末偶尔的会。平常都不在一起？对。哎呀。所以我一直都想着让他回去陪我们，因为我就为了这个家庭，所以我才跟他出来的。
如果我要放弃这段婚姻的话，我觉得对不起孩子。哦，您考虑过放弃这段婚姻吗？以前我考虑过，但是我放不下孩子，因为当时我家孩子那小的时候，父母也是带着孩子去工作嘛，工厂里面就是有机器比较危险，孩子碰着手了，当时孩子手那前儿还缝针了。咱就不说这些不容易和艰苦了嘛，就是一个女人带着2个孩子，我们都知道是特别不容易、特别艰苦的嘛。然后你们等于到了北京之后，你把2个孩子撂起来撂给老人了，是这意思吗？对。那您平常您也和你丈夫一样是逢年过节才回家，还是有的时候你也回家呀？我回家比较多一些。哦，您大概1个月回几回啊？1个月最多1次。哦，1个月回1次看孩子，2孩子都给爷爷奶奶照顾着呢。是。哎呦，这个日子过得。所以是现在老师一直都在给我打电话，就说孩子现在面临着上6年级了嘛。好。上6年级了，然后以后就上初中了，然后孩子再不管的话，第一个孩子就到叛逆期了，第二个孩子以后你再不管就会走上弯路的。行，我就听明白了。他说的是事实吗？好，是现在的事实。咱们打开天窗说亮话吧。你还想要这个家吗？想要这个家，那就回去呗。因为我回去以后，我就感觉不是我想要的生活。因为你现在的生活是你想要的吗？是我想要的。那你就把婚离了，过你想要的生活不就完了吗？何必那么自私呢？我听明白了嘛，就等于老大老二他都没承担任何责任嘛，就给家里积点钱嘛。然后即使妻子去了北京，其实他也没跟你做夫妻嘛，基本是这意思吧？那你图啥呀？你可以要你的生活，你跟人说清楚嘛。因为我感觉还是很爱他的。不是你，那你跟他回家。他一直都在说工作忙，没有时间陪我们。你觉得心里有你们娘仨吗？你先说，你跟他这13年，你们俩算什么关系？名上是夫妻，实际呢？其实就是要带孩子，就属于单身的家庭一样。单亲妈妈嘛，是这意思吧？对。哎呀，各位老师，你们看看应该怎么办吧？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卞女士啊，所谓的婚姻也好，妻子也好，不是说你有一张结婚证，你就是有婚姻，你就是妻子。还得看对方心里是怎么想的，还得看对方真的要的是什么。所以，你到现在这个状况，其实一路而来，你一直觉得有一张结婚证是保障你的东西，你一直觉得作为一个丈夫就应该是有责任心的，但是你没有想过他有没有把自己放在一个丈夫的位置上。如果他没有把自己放在丈夫的位置或者父亲的位置上，那么这个责任心就无从谈起了。而且有时候真的要及时止损，这个生活不再是你能控制的时候，你不要老想着我再生一个孩子我就可以怎么样了。该过自己的生活的时候就得过自己的生活，该给孩子一些好的就是抚养的时候，你就去好好照顾孩子。然后严先生，我还是那句话，我劝你善良，你要过自己的生活 OK 的，没有问题，把该负的责任负起来，该尽的义务尽起来，这个就是基本的义务。我对你没有别的话可说，我就是希望摸摸自己良心，好不好？如果还有的话。好，谢谢陆琪老师啊，来周群老师。哎呦，说实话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说，也挺吃惊的，因为刚刚其实赵川反复在问他，你为什么不愿意放手，你就过自己的生活？他说我爱他，其实全场都在笑。我不知道他为什么会特别理直气壮脱口而出说，因为我爱他。就是整场听下来，我是觉得他们完全已经没有这种爱情的成分在了，至少在男方这里，我是感受不到他的爱。他在怀孕的时候，他在生2胎的时候，其实
你都不在身边，甚至你说你到家看到他们母子在那儿，然后你又回去上班了，我觉得这已经完全超出我对一个人的想象了。就是你做这个事儿，然后你竟然还能毫不犹豫地脱口而出说我爱他，所以我不离婚，不放手，不去过自己的生活。我一直在回忆我很小的时候听过的一个广播剧路遥的人生，我还清楚地记得里面2个主人公的名字高加林、刘巧珍。那个时候我们通通在说这个高加林从农村里出来就忘恩负义，好像就背叛了刘巧珍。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当我长大之后，我其实慢慢理解一个从农村出来的一个青年，他对城市的向往，尤其在那个时代，他渴望过另外一种生活，我是可以理解的。但是我不理解的是，你渴望过另外一个世界的生活，另外一种人生，你为什么要把他拉到不属于你的生活当中，让它成为一个附属品或者牺牲品，莫名其妙的和你的世界渐行渐远，你却不放手，这个是我一直不理解的。所以露西说我们要善良，你选择你的生活，但是你要有一个底线，要善良。我想跟这位女士说，我看了一下，你33岁，33岁很多时候在城里的女孩可能还没有结婚，还没有孩子，所以人生也许才刚刚开始。你不要觉得因为你见了2次面，跟他结婚了，你的一生都拴在他的身上了，所以你始终想把他拢回来。这个词说得特别接地气，但是也真的让人心酸。一个女性用尽一切力气，想尽各种方式，甚至用各种的手段要把他拢回来，但是真的很难拢回来了。想想你和孩子的未来，不要再把自己的一生跟他捆绑在一起了。你看到了吗？你在哭的时候，他的眼神，他翻眼看着天空，他会觉得你的眼泪在我这儿没有任何用处，把眼泪擦掉，过自己的生活。谢谢。谢谢周老师。来，莎娜老师。严先生，我都不想去跟你说你做的这些让人觉得很过分的事儿，关键怎么样？你有血脉在这个世界上，孩子他们要长大的，他们以后长大了知道自己。
那个高加林被别人举报了之后，落荒而逃，从城市又回到农村，走到那个村口的时候，那小孩唱那个信天游，说哥哥不成才，卖了良心才回来。他不是高加林，高加林有悔意，有羞愧。他在桥上跟巧珍说分手的时候，他脸是烫的，他心里是不好意思。他不是，他没有悔意，他也不是巧珍。高加林跟巧珍说分手的时候，巧珍明明知道这个男人是个负心汉，但巧珍很有骨气、很有尊严的跨上自行车就回去了，虽然边走边哭。他比你有骨气，而且他的善良用在地方。当高加林后来回到农村的时候，巧珍的姐姐巧英要去羞辱高加林，巧珍拦着他说：“墙倒众人推，他已经落魄成这样了，你就不要再难为他了。”我一点都不质疑，他说他爱他，你知道吗？他真的是爱他的，他爱他的任劳任怨，他爱他的默然顺从，丝毫不反抗。他当然爱他了。无论我投资是否失败，无论我在外面遭遇到什么样的风雨，我还有一个窝落嘛。他当然爱他了，这一点我毋庸置疑，你是爱他的。虽然你跟我们的爱的概念不一样，我们觉得爱就要付出嘛，你的爱就是索取嘛。你觉得他听话，法律程序他教你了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能因为对一个男人失望，而导致到另两个孩子将来的人生道路也是灰暗的。你说呢？你不为自己，为孩子想一想，好不好？别的我就不多说了，就这样。好，谢谢涂老师。你现在就正面回答一个问题：你一个人能养活这2个娃不？孩子越来越大了，我一个人很难的。很难。但是如果他要出了抚养费这事儿，有没有希望吗？有，但是我不想让孩子失去父亲。不是，他本来也没父亲嘛，不是你自己说的吗？你说我就是个单亲妈妈。但是他在孩子心目中那就没那我什么都不说了。你可以继续这样下去，没关系嘛，那是你的生活嘛。所以今天命题非常简单，既然来了哈，今天就一个选择吧，跟老婆回家还是继续留在北京，好不好？你要跟老婆回家你就出来，你要还想继续留在北京，你也别出来了，行吧？那接下来时间留给你们，我们一起进入真情60秒。是否这次我已真的离老公，开你？你看你在外面也闯荡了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反反复复也来北京陪你工作这么多年，一直都没有实现带孩子和我一起来北京生活。你就跟我回家一起陪孩子父母吧。其实我很想陪在你们的身边，天天跟你和孩子在一起。但是现在不想让你跟我一起吃苦，所以我要再考虑一下，是否跟你回老家。生活怎么可能求来呢？如果哀求能过上好日子的话，那人人都过好日子了。谢谢2位，请回吧。是否泪水已干不再流？是否应验了我曾说的那句话？情到深处人孤独。看看他们自己的这个选择究竟是什么样的吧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请开门。”您是打算回去了是吧？是的。
来2位请到台中间吧，啊，来有请有请有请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我以后不会离开你了，10多年受苦了，老婆。需要你。谢谢。好了好了，来，拿一下戒指好吗？谢谢。请回啊！来，见证属于他们俩的时刻，各位请见证。我一定不会离开你，老婆。终于给我回家了，我欠了你需要你啊，老公，你知道吗？我这么多年都太为你。来，请亮灯啊！来，是真的想回家了是吧？真的想回家了。行，谢谢各位老师，真的非常感谢你们。我特别想说一句啊，应该说这个结局是一个欢喜的结局，但是我的心情还是挺沉重的。我能看出来2个人拥抱，这个流眼泪。作为妻子心里有多少委屈，然后他可能会觉得幸福离他越来越近了。但我特别想跟小伙子说一下，我觉得生活不是表演，请你用心的对你身边的人，而不是一时。如果你想清楚了，是一生对他好。我特别想跟你说这个，谢谢你。是想好好回去过日子了吧？是这意思吗？是的。那你们就回去商量商量日子怎么好好的过好吧，好吗？您不是也离不开他吗？谢谢2位，请回吧。谢谢，请回吧。谢谢老师。请回，请回。